下面我们来学习大花瓣的钩织方法。大花瓣起针起15个辫子针，我们和小花瓣起针方法相同。15个辫子针完成以后，我们倒回到第二个针目里面，钩13个短针。同样在第一针位置去做记号。13个短针完成以后，剩余最后一个针目，我们在最后一个针目里面钩3个短针。然后到对面的这里开始钩12个短针。依旧还是穿入到对面短针同一个针目里面去钩织。12个短针完成，我们在最后一个针目里面钩一个短针的加针。接着把记号扣取下来，钩针穿入到记号扣标记的位置。做引拔连接。好，第一圈完成，我们现在来开始钩第二圈。第二圈我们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接着在刚才引拔针的针目里面钩一个短针的加针。拿出记号扣，在第一针位置做记号。然后下一针钩一个中长针。接着我们7个长针，7个长针完成，3个中长针，1 2 3，3个中长针完成以后，钩2个短针。下一个针目里面钩3个短针。接着对面2个短针。3个中长针。7个长针，7个长针完成以后，下一个针目一个中长针，一个短针。好，再来一个短针的加针。记号扣取下来，第一针位置引拔连接。下面我们开始钩第三圈，第三圈先立一个辫子针，然后一个短针的加针。新手小伙伴还是要在第一针位置去做记号。接着我们下一个针目一个短针，一个中长针。接着7个长针，3个中长针，2个短针。1个短针的加针。下一个针目引拔连接，好，引拔针完成，我们接着钩下一个针目一个短针的加针，接着2个短针，
三个中长针。七个长针，七个长针完成，我们下一个针目，一个中长针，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一个短针。完成以后和第一针位置做引拔。好，下面开始勾第四圈。第四圈立一个辫子针，加入定型条，勾一圈不加不减的短针，钩针穿入到针目里面，铁丝放到钩针上方，和小花瓣的钩织方法完全相同。把一圈短针完成以后，我们把铁丝绕在我们把线绕在铁丝上，一个花瓣就完成了，后面大家去自行完成。这个就是大花瓣完成以后的样子。下面我们来学习制作花心。我们拿出来一节铁丝，这一节铁丝的话20厘米左右就可以。好，我们拿出来这个线，黄色的线，然后在铁丝上面去给它缠绕。缠绕2厘米左右，好，然后对折，对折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线在这个铁丝上面去缠绕到5厘米左右吧，去给它断线。我这里大概就缠绕了这么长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线夹到铁丝的中间，去给它扭一下固定，接着断线。花心的话，你做3个、5个都行。